欢迎来到小九撩剧。今天小九带来由是小田阿写的《鱼爱》第84集《狡黠的小狐狸》。路易神色不大自然的启齿，原来王进是双性恋，并非单纯意义上的同性。他对感情的追逐上态度自由，只认真爱，并不介意对方的性别，所以他才刻意在他面前挑明了两人的关系。金夏惊愕，他以前就听说过这样的事，却没有真正遇到过。半晌他才缓过神来，怔怔看着陆毅。所以你是吃醋了？他不理他，揽着他的手臂略略松了一些，神情有些不太自在。金夏笑眯眯地弯起眉眼，两手捏着他性感又撩人的下颌转向自己。他以为就这么容易逃得过吗？有一点，陆毅承认的有些勉强，扶开金夏的手别过头，走到沙发边坐下。杨座淡定地烧水煮茶，金夏像是挖到了什么惊天奇闻似的，笑眯眯地跟着凑过来，挨着陆毅坐下。她是优秀的，也是漂亮的，但陆毅是比她更优秀、更瞩目的存在。能让她吃醋，她心底除了窃喜，更多的是骄傲。身后一条小尾巴不自觉地翘起来，说说吃醋是什么感觉，跟我分享一下你的心理活动。喝茶，顺便跟我说说你的打算。陆毅不理他，自顾自地送了杯茶过来。这是他长大以后第一次恋爱，也是第一次因为一个女人吃醋。纵然淡定，但心里还是有些不大自在的。金夏接过茶杯放下，手臂搭在陆毅肩膀上，大有他不老实交代他便不肯罢休的意味。陆毅皱眉，板过身，严肃地看着他。都说金老师是个高冷的工作狂，难道传言有误？传言还说了什么？一起说来听听。说完了，再跟我交代吃醋的感觉。陆毅觉得他刚刚是给自己挖了个坑，然后主动跳进去，还乖乖躺好捧了，图往自己身上埋。他不再搭他的话，索性扣着他的后脑，一个转身就把人压在身下。金夏还想反驳什么，嘴巴就已经被他堵上了。他所有的疑惑被他强势的进攻一扫而空，脑袋一片空白，除了回应他，其余的已经全部忘记了。爱上他，是他生命里唯一一个软肋，会让他不自觉失去思考的能力，会让他不受控的妥协，也会让他在他的温柔里体会到从未有过的快乐。一个绵长的吻结束，金夏脸颊微红，气息也有些不稳。陆毅斜斜勾着嘴角，直起身子，仍旧若无其事的模样给金夏添茶。金夏眨眨眼，有些心虚地整好衣服，捧着小茶杯小口小口地啜饮着，脑袋瓜飞速转动着，在想如何才能迅速让自己看上去正常一些。哦，对，他刚刚问他计划来着，那就从工作开始吧。我跟王进约了下礼拜再见一面，把他的详细需求对一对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待挖掘的。目前的需求主要体现在人力资源和营销上，标的下来差不多是100多万。提到工作，金夏又瞬间恢复了聪明乖觉，捧着茶杯转头去看陆毅，一双眼睛眨巴眨巴，悄悄藏了他的小计谋。陆总，这次做股权设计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实操带我一次？给你的书已经看完了。陆毅看着金夏修长的手指捏着茶杯，金夏点头如捣蒜，乖巧地应着声。前段时间不算太忙，他每天都会翻书看，顺便还会在网上再查一些资料，帮助自己更透彻地理解消化。陆毅弯了弯嘴角，摸摸他的脑袋算作奖励。可以，不过有个条件，你暂时不能搬走。蓝叶那里，你告诉他房子暂时还没到租约，到时间了才能退租。嗯，其实我也是这样想的。金夏狡黠地笑笑，他也没打算从陆毅这里搬出去，他经过深思熟虑才答应跟他一起住，现在没道理才住了几天又搬走。只是蓝叶身份特别，他拒绝他的时候的稍微婉转一点，不能太过强硬。正好他的房子也是租的，等过段时间所谓的租约到期了，他楼上空置着的房子也就租出去了。他这样独立的女性，不会邀他做室友的，这个结自然而然的也就解开了。陆毅满意的捏捏金夏的脸蛋，还好他聪明，没有胡乱答应。我应该谢谢你。
提前跟我说了蓝叶的事情，不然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应对他。你以后有什么事一定要提前跟我说，这样我才能跟你统一战线。嗯，陆毅浅浅应着，这点不需要他提醒他也会做到，只是欣慰他思虑周全，没有给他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今夏放下手里的茶杯，以往他在蓝嘉轩的办公室待多久都不会着急离开，可现在因为心虚，他不敢在陆毅的办公室久留。陆毅也不阻拦，由他去了。只是临出门的时候，他又叫住他，以后架子可以适当摆得大一点，你是我的特别助理，你的架子也是我的脸面。知道了，陆总。今夏调皮的眨眨眼，知道他在提醒自己不该轻易被人呼喝，他只是出来松柏有些低调而已，等熟了之后，谁欺负谁还不一定呢。路过隔壁的办公室，今夏匆匆扫了一眼，李燕正带着人给他重新布置办公区，指挥着大家挪动桌子，调整着书架的位置。今夏浅浅一笑，下楼去找岑阳了。这位也是松柏的一位老人，跟陆毅的关系也有些特别，他得好好花点心思应对才行。正想着，手机响了。今夏低眸，是蓝嘉轩。